我为了能在重庆多吃一顿火锅，把机票改到了第二天早上的早班机。灯火辉煌的哈，啊，这里还可以唱歌。这个是什么呀？这是油炸。这个是什么汤？那个是牛杂锅，还有那个鸡翼。其实我有一个想要吃重庆老火锅，再吃个牛舌。入口的时候有点脆，然后越嚼越有嚼劲。再吃一个牛肠，吃得出来他们家的汤底非常特别。这个沙发里面真的看得到虾肉哎，好胖啊！这个沙发好嫩，而且特别有肉感。接下来是我的秘制吃法。这个饭好香啊，一点都不辣。茄汁和肉末拌饭在一起的感觉真的太棒了，真的是一个拌饭小天才。我这个汤好好喝啊，这个牛肉滑特别嫩，连里面的萝卜都好吃，没得牙齿的老娘娘都可以抿得烂。点了一个超好吃的木质干油碟，入口非常的嫩，好麻，干碟的后劲太强了，于是我点了一个。草莓奶油，原味奶酪，这奶味很浓郁。抹茶奶酪，里面的红豆特别好吃，还有豆花，这个豆花好嫩啊。这个不知道是什么的，很好吃。冬天吃的那个冰的好冷啊。